纽约警局一警员因涉嫌2次从长岛的一家 Target 商店偷窃价值总计15元的止咳药而被逮捕，并被停职停薪。现年41岁的 Rena Meadow 在纽约警局已工作多年，2024财年收入超过20万元，包括约5万5千元的加班费。据称 ，Meadow 在商店自助结账时没有扫描所有商品，导致商店员工报警。Meadow 因涉嫌在11月24日和12月7日在 Valley Stream 的 Target 商店偷止咳药，而面临2项小额盗窃指控。Meadow 将于12月27日出庭，届时他将决定是否认罪。天下卫视记者编辑报道。